我看着你看过的星空，那算不算我们在相拥？你是否可以感受我的心痛？堆积的思念我快要失重。我看着你看过的星空，也吹过你吹过的晚风。当故事情节随风飘散朦胧，终是一场梦。假装自己过得很快乐，害怕结局被眼泪扯破，越来越难过，越来越做作，只是为了掩饰心底的落寞。一个人在星光下傻坐，记忆里穿梭在黑夜里沉默，慢慢向黑暗坠落，转身时刻还有话要说，可到嘴边又选择了沉默。如果我们没有错过陪你，我看着你看